這是 CBR1000 SP 版本，江蘇大哥跑賽道用的。根據大哥介紹的情況是，這個車那邊的師傅是全部拆完發動機，拆散了，重新裝起來。但是有個缸不工作，就是缺缸了，现在不知道怎麼弄，就是弄過來，全新拆散，檢查一遍，把問題找出來。看到这個紅色的密封膠，我現在理解大哥為什麼要叫我們拆了。之前我就說過，但凡是用這種紅色的密封膠，這種發動機沒有一個是好的。拆開就發現了，這個是人為摔過的。這個地方是那個師傅他到底是沒有發現的，還是說發現了不處理？中間的這幾顆螺絲都是有銅電的，但是有好幾顆都是沒有墊片的，這個沒有，這邊這兩個也沒有。這個紅色密封膠是怎麼看怎麼不順眼，我就想不明白為什麼要用紅色的呢？你是生怕別人不知道這個發動機是修過的嗎？這密封膠打太多了，敲都敲不動。剛修的發動機着過車而已，就是這麼髒了。這個問題是找到了，但是這個錯誤犯得太低級了，這個油環都歪了，應該是裝不進去，強塞進去的。這邊這個油環口也是歪了一點點。都說強扭的瓜不甜，這個強塞進去的油環也不咋地啊。檢查到中缸缸套的時候，發現有兩個缸套都有指甲蓋大小的縫。我的天吶，兄弟，你這個是跑賽道用的，能不能嚴肅一點，把這些東西小毛病都挑出來？這個東西可不是開玩樂的。先把問題告訴大哥吧，看他怎麼處理了，我都不好意思跟他講，我怕他為難那個師傅。SP 版的 CBR1000跟大哥說了問題之後，大哥通過自己的渠道購買了原廠配件，拿回來裝車。裝車前先把之前的所有紅色密封膠清理乾淨，再用超聲波把所有的零件清洗乾淨。把之前歪的环換掉，然後處理一下活塞，基本 OK， 沒問題。本來師傅裝車是要戴手套的，但是我讓他把它扔了。為什麼要扔？我跟他說，你裝這個東西是從頭裝到腳，人家廠家就不一樣，人家廠家只是一個工位裝一個零件，比如說這個負責裝曲軸，那個負責裝箱體，他們是不相連的，所以說人家手套是很乾淨的。但是你這裡不一樣，你這裡的話從頭裝到腳，接觸各方面的零件啊、工具啊，它肯定多多少少會有點灰塵。手套髒了，你感覺不出來，也沒有手感。用手裝的話，就說有一點點那個灰塵，你都可以感覺出來，可以洗掉。還有裝的時候，各方面感覺比較靈活，所以說我讓他把手套扔了。連桿的扭矩需要打40扭，這幾個小油阻啊，必須要裝上，不然的話都會高轉拉瓦。記不住的話，你點個讚收藏一下，後面知道。哎，很多人說你都不打密封膠的，這樣不漏油的嗎？
呀！師傅打的密封胶都是打在這一邊了，所以說你平常看不到。上下腔体需要打的扭矩是調到35扭。之前的中钢有問題，大哥買了一個，現在給它放進去了，成本比較大。钢头的螺絲扭矩就需要比较大一点，需要45扭。对正时不会的话，建議把這個畫面收藏一下，反覆多看幾次就會了。同一種機油外面有3、4個價錢，好不好你用起來就知道了。聽馬達聲就感覺非常的 beautiful， 光是英語這樣就聽一下。之前摔過的鋼頭處理過了，還是要打一下密封膠，不怕一萬，不怕萬一。要扭矩就來一個全套的扭矩，發動機吊架螺絲打60扭。簡單的給它調個平衡，裝好外殼，剩下的動力司令電腦數據讓它回去自己調就行了，它那邊有電腦。